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一起来玩一个超大的玩具，这是百变校巴7合1变形合体系列，让我们来开箱试玩一下吧。今天我们一次就收集了7种交通工具，并且它们7个呢可以变形合体为一个超大机器人哦。这是装备战车，看起来造型是不是有点奇特呢？我们可以给它分体一下哦。这些零件等一下在合体的时候会用上哦。这是校巴哥德，专门载小朋友上下学的哦。给它变形一下，拉出来，扣紧。刚才装备战车里面的一个零件呢，就可以扣到前面来，然后这里拉出一个头部，这是机器人的头，这是船长哥德，后面有2个喷射器，是一艘小船来的，给它变形一下哦。还要再找一个配件，这是武器来的，装在这里。这是医生哥德，是一辆救护车，给它变形一下哦。然后我们找到2个配件，一个黄色的装上去，还有一个红色的，这就是机器人的一条腿了。这是机长哥德，是一架飞机，绿色的飞机哦，给它装一个配件，然后呢往上一提，变形好了。这是警长哥德，是一辆警车，后面藏着一个大拳头，给它变形一下哦。转过来，拳头也拿出来，然后给它加装2个配件。这是消防队长哥德，是一辆消防车，把它这个拆下来，然后这里呢往上，然后我们给它加装配件。刚才消防车上面的配件呢，可以装到拳头上面。所有的交通工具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可以开始进行7合体。先把身体组装好，这里插上去，把后面的这个配件拿出来，装到前面来。飞机的底部呢有2个孔位，就是装腿部的。哇，装了之后这么高啊！现在只剩下手臂没有安装咯，对准孔位插进去。7合1合体完成，这个机器人也太酷了，而且这个机器人超大哦，对比一下我的手掌。机器人的手上还拿着2个武器哦，这边一个黄色的，这边一个红色的。大家还能从这机器人里面看出交通工具来吗？这是船，这是警车，中间的是校巴，后面这里可以看到飞机，这里呢分别是救护车还有消防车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百变校巴玩具就玩到这里。小朋友们喜欢我们的视频呢，可以点赞订阅哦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